还从未见过他有这般胆识，当真与众不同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别动！哎！陈渊向来以武为尊，我既赢了你，那便是看到陈渊立王的，我也是有理的。 你别误会啊，本煞生平啊最服的就是我父王，其次便是这斩斗能胜之人。你这医术神鬼莫测，本煞研究了半日都没琢磨明白，还想着请公主赐教，再赐我几斩，教我记着，以后我也好施展此术，惩恶扬善。啊！什么呀？若是本煞学会了你这样的好手段，那扫荡四界称霸天下，岂不是指日可待啊？来，哦，来，扎我！ 大殿下，这……哎呀，别怕呀，本煞皮糙肉厚，扎不坏。来，大殿下，这……哎呀，管他针对不对呢，扎就好了嘛！快扎呀！这不对，快扎！这不能！就往这扎，哥。大哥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本煞向往医学，特来求教，你来此作甚啊？谭谭，咱别理他，继续扎针啊！ 枉我那个命门学生扎，大哥，你不顾陈渊族禁忌，擅自求医，这要是让父王知道了，该当何罪？得了吧你，装什么装啊？你那上不也是公主帮你治好的吗？你以为我不知道？再说，那教不教是公主的事儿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你凭什么关天关地的？就凭公主为了救我，连性命都不顾。哎呀，二位殿下，不要再吵了。三殿下，您对我的恩情，夜谭牢记于心。 殿下，你也先回去吧。恩情，你对我如此，只是为了报恩？自然是恩情。<笑>你以为呢？你个老孔雀开屏，自作多情。谈谈，咱别理这个老孔雀，咱扎针。哎，大哥，请自重。你给我松开！你先松！你小子不得了了你！你给我松开，听见没？你先松！喂、哎。 快松！哎，停！你们两个都没病没灾的，干嘛跑过来折腾我？都给我出去！等一下，哎，谭大，哎，谭大，你。